这个背包他妈谁设计的啊？我的是一大帐篷，塞得进去吗？你们设计师还是没有人性啊！傻子，我都不知道怎么想的。傻子，大哥，有没有看这是个冲顶包？这是个冲顶包，就装一件衣服、一瓶水、一点吃的，我就去冲顶了。我还要装睡袋去冲顶啊？那还是可圈可点的啊！你这么去看，透光这么薄，你不压肩、不磨肩、不磨胯吗？啊，看到没有？全都漏光，做点好产品，咱们要下成本的，节一点这点成本。你闭嘴！你背的包，你出汗的是不是这里？你出点汗。这里要不要透气？能透吗？你看这么透光的孔，还不透气啊？肩膀这里是不是也透？我又不会背一个铁进去，我背得轻轻松松、快快乐乐冲顶，你就是不发手。主打透气呗。 Yes。那我称之为可圈可点啊！这个设计甚是美妙。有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啊！你讲，你既然是冲顶包，你做这个东西，你不觉得是这个画蛇添足吗？所以你们设计师老搞这有的没的，一点用没有，你就这样去冲顶不就好了吗？你真会，你怎么又变聪明了嘞？还知道拿出来用哦，这个叫什么？一包多用。你这夸的我。这个放进去嘞，我曾是上班的时候，我可以放电了，放进去使用。我要出去户外，哎，这个丢了，放在家里面，这个背着又很轻，然后又能装东西，哇，真的巴巴适适，懂了吗？你这夸的我有点不好意思了，我又变聪明了吗？这个设计，你看，你左右不对称，你看到没有？所以说我们做东西，你这东西放这里有什么用呢？你放不了帐篷，也放不了睡袋，我们的冲顶包来的，是不是啊？没用过徒步背包是吧？这是装水的，你的保温杯我装到这，我随时可以拿取，我要喝水，是不是很方便？我称之为这个设计师还是有人性的。但是你有没有考虑过，我有一个大包，又有一个小包。当我的大包想装这个小包的时候，你就发现这个包是个累赘。我想装东西的时候，它又太小；我想把它收纳起来的时候，它又太大。来，今天我看你又能讲出什么样来？它的用处，它是有个内袋，对，这个内袋装个手机什么的。装个手机，装个充电宝。这个我才知道，讲点我不知道的。灯啥的啊，它知道这么多，越来越聪明了哦。那就去。哇，你看，你就搞这个。见证奇异的时刻到啦！这么一点点。哦，这么收纳起来，这么一反就这么小哦。来不来？哦，这么大，这么小。哦，嘿，给我吧。